你今天做了大面包吗？做了，我做了大面包，也做了小面包。你要哪种呢？我要吃大面包，大面包又香又甜。小面包太小了，给我3个大面包吧。好的，我还做了巧克力甜甜圈，你要不要试一试？巧克力甜甜圈，我没吃过，但是我想试试。给我1个吧。多少钱呢3个大面包12块钱，一个甜甜圈5块钱，一共17块钱。我没有现金，能用手机付钱吗？当然可以，